欢迎来到智慧咖啡。你觉得金钱到底是什么？对多数人来说，金钱就是生活的根本，是存折里的数字，是我们付房租、缴学费、买便当的依据。但马斯克那位创立了特斯拉、SpaceX， 甚至被称为现代钢铁人的他，却说过一句很不一样的话：钱其实只是资料，是我们用来分配资源的一种方式。听起来是不是有点抽象，甚至让人摸不住头绪？马斯克说，金钱不是目的，而是一种资讯工具。在他的眼中，金钱不是力量，也不是成就的象征，而是像电脑里的数据一样，帮助人类分配资源、推动目标实现的系统工具。他曾用一个例子说明，如果一个亿万富翁被困在荒岛上，那里没有其他人，也没有东西可以买，手里的钱就什么用都没有，因为没有资源，钱就只是数字。这提醒我们，钱的价值来自整个社会系统，所以我们真正追求的从来就不是钱本身，而是金钱能带来的选择权、行动力、影响力。但马斯克不是活在空中楼阁的哲学家，他同时也活得非常务实。当他创立 SpaceX 时，他知道要实现登陆火星的梦，就必须有资金，所以他把 PayPal 的股份卖掉，将大部分财产投入 SpaceX、Tesla、SolarCity， 一度连他的房子都拿去抵押，只为了发薪水给员工。如果钱只是资讯，那为什么他还这么拼命赚钱？因为他知道梦想再伟大，如果没有资源去实践，就只能停留在想象。金钱对他来说不是享乐的门票，而是开创未来的燃料。他也关注整个金钱系统的效率。传统金融体系有很多问题，手续费高，交易慢，易受政策影响，所以他才会研究比特币、狗狗币，甚至开玩笑说狗狗币才是未来的货币。他不是迷信虚拟货币，而是在思考我们有没有更好的方式来加快资源流动，来减少错误，降低成本。在他眼中，不论是黄金还是比特币，其实都是数字记录，它们的价值来自信任与共识，而不是它本身。这样的思维不是炒币的心态，而是一种思考未来的格局。或许你会好奇，一个已经是世界首富的人，为什么还要这么盼？答案是他不是为了赚钱，他是为了改变世界。他说过，我对金钱没兴趣，我只想完成一些伟大的事情。对他来说，真正让人前进的不是账户里的数字，而是使命感。所以马斯克用他的行动告诉我们：一、金钱是工具，不是目标，真正的重点是你想用它创造什么样的人生。二、价值不等于价格，有些东西如热情、创意、健康是无价的。三、富有不等于快乐，当拥有过多，他反而选择过简单生活，租房、睡公司沙发，只为工作能推进。四、最值得投入的是你相信的未来，哪怕风险很高，只要你相信，金钱就该为你所用，而不是你为金钱所奴。真正重要的不是你现在有多少钱，而是你愿意为什么而努力。当你清楚知道自己的目标，金钱就不再是压力，而是你手中的工具，是让梦想成真的助力。谢谢你今天收看智慧咖啡，欢迎按赞和订阅，我们下个影片见。